好汉，我要把你带回家。两家，少爷，这里面的玩具你随便挑。我要它，买下来吧。我是个大活人，不是个玩具。100万，买你。少爷，成交。你跟我来公司要乖一点，知道吗？嗯。老妹好，谁让你带着个孩子来上班的？罚款200。公司规定可以带孩子来上班，他很乖的。你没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哟，这可是总裁最喜欢的古董花瓶，价值100多万呢。100万？怎么回事？我们还不知道从哪弄来这么一个野孩子，您看这古董花瓶都给碎了，这事儿怎么处理呀？再买一个就行了。爸爸，爸爸，你是总裁的儿子。小宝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苗姐姐带我来玩的。谢谢啊，她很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，一起吃个饭吧。刚才你看这个，她你很闲吗？把这收拾干净。走了，小宝，吃饭去了。总裁都单身这么多年了。我没好，你居然想通过照顾小少爷来勾引总裁，看我怎么整你！你不是照顾小少爷吗？小少爷一受伤呀，就等着被开除吧。你慢点跑，啊，小心。没事吧？哎呦，小少爷，没事吧？美好，怎么来小少爷的？你别装了，我就知道是你干的。幼儿园三岁小孩都不用这种伎俩。哎呦，小少爷，你无凭无据的，可不敢胡说八道哦。怎么了？爸爸，然后姐姐受伤了。你脚扭到了，我来帮你处理。小宝，走。来来来。谢谢你救了小宝。姐姐，这个花花熊猫送给你。他怎么还戴皇冠？花花是公主，公主就要戴皇冠。那我也有礼物送给你。噔噔，还给小宝买了玩具啊。这是英式兔子润唇膏，最近天气变干燥了，我的嘴唇都开始淤青了，小朋友的嘴唇更薄，更容易干燥起皮，涂上这个润唇膏会舒服很多。它用的是高含量的植物油脂，只保留有效的成分，不仅小朋友用着安心，像我这种脆弱嘴一年四季都在用。这个小玩偶还可以拆下来一起玩。还是第一次有人像妈妈一样关心我。爸爸，我想让美好姐姐做我的妈妈。就她乱讲的，你别当真。那如果我说的话，你会当真吗？今晚你就住这儿吧，晚安。美好怎么跟总裁一起来上班了？美好舍命救了小少爷，总裁肯定被打动了，女儿得到总裁夫人了呗。凭什么？美好，你为什么对孩子这么好啊？当然是为了钱啊，100万。不过那是我那时候想的，我现在还挺喜欢小宝。我怕你喜欢的还有小宝爸爸呢。你别瞎说。原来是这样。给我进来！你干嘛？总裁，你被罗美好骗了。人家对小少爷好，那都是为了钱。我这有录音，您听。你为什么对孩子这么好啊？当然是为了钱啊。100万，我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这个拜金的新妓女，怎么着？还想继续营造善良的人设，利用我们小少爷欺骗总裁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小少爷的钱是从哪来的？小宝，爸爸给你100万，帮爸爸办件事。100万，买你。我。总裁，这皇冠是您2000万拍下来的，您要送人啊？拍下来就是为了送给他。我喜欢美好，不是因为他对孩子好，只是因为他是罗美好。至于你陷害同事，让美好受伤，你被开除了。保安，这个2000万不行，我不能要。你要习惯，你的福气还在后头。